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 FC 平台恶魔城的手枪版。这个版本就是把主人公的鞭子攻击变成了手枪的攻击。手枪这个武器没办法加强了，它的优点就是攻击的距离特别远，全屏。缺点呢是同屏只能存在一发子弹，如果屏幕上已经有子弹了，那你再次攻击呢就是一个近身的枪托攻击。为什么没有改出冲锋枪的版本呢？因为开枪这个动作也是挥鞭的动作改来的，所以说它的攻击的间隔还是很长的。优点就是可以这样打远距离的敌人。因为武器的性能变了，所以说这个游戏的玩法上、节奏上也有一点变化。我捡到了定时这个副武器，这个副武器呢可以使用前3关，其中前2关的 BOSS 是吃这个定时的。第3关的流程当中呢，也可以使用定时来控制一些敌人。因为手枪的判定和鞭子毕竟不一样，有些怪物的远程攻击你已经没有办法用鞭子来化解了，所以说需要用到定时道具来进行辅助。大家注意右上角关卡的数量，这里表示已经是第3关了，那这里计算的应该是版面。但是咱们计算关卡的话，还是看打 BOSS 的数量。第1关的 BOSS 还是这个蝙蝠，他飞得老远啊，但是一下子就懵了，这么远竟然可以打到他。好的，打完，真是太方便了。使用鞭子的打法呢，就是等它飞近了，把它定住，然后用鞭子抽它，大概需要定它2次。现在咱们一枪是打这个蝙蝠2滴血。第2关，游戏的流程是6关。我前一阵子给大家录制过街机版本的恶魔城，不知道有多少小伙伴记得。主人公走路的姿势就像坏了肚子一样，着急上恶魔城借厕所，最后呢没有借成，然后把恶魔城拆了。FC 版本的恶魔城我给大家也录制过2次，我记得有一次录制的是原版，还有一次录制的是高清版。那个高清版是使用的模拟器的贴图替换功能。这里逃课打法，利用美杜莎把咱们咬飞，然后落到上面的台阶上，这样刚刚这个版面的右侧就不用走了，能够节省一些时间。实际上在第1关的时候也可以利用到一个蝙蝠达到类似的目的，但是那个达成的条件又更难一点，实际要抓得更准。捡到了一个升级道具，这是升级副武器的。这里手枪的短板就暴露出来了，使用鞭子直接就上去刚了。好，捡到了一个全屏攻击。这里第2关的 BOSS 战是一个美杜莎的头啊，咱们定它就完事儿了。定时1次是消耗5点心，所以说咱们有3次的机会，这样足够了。好，打完。街机版的美杜莎是第1关的 BOSS， 到红白机版呢变成了第2关的 BOSS。好的，第3关了，咱们的定时的道具也快要下岗了。
这个道具在游戏的初期很大的程度降低了游戏的难度。比如刚刚第2关钉板那个位置，小的时候就想抓机会过去，那实际上呢，用定时来定一下，很容易就可以通过了。这个地方我也使用了几次定时。使点心，还有2次。本关的定时就不用留到 BOSS 了，因为 BOSS 不吃。所以在关卡的流程当中，如果有感觉难的地方就可以用了。这里的平台非常的长。这里我定了一下，因为它吐出来这个火球呢，用枪是打不了的。要么你提前定它，要么呢你就跳2次。好，这个版面就应该是 BOSS 所在的版面了。每一关的流程都不长。好，打完上面的乌鸦。这个子弹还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它的攻击范围呢，比这个子弹贴图要宽一些，不是那么的精准。这里它的子弹已经吐出来了，我需要跳了。第3关的 BOSS， 2个木乃伊，这2个木乃伊呢，咱们要先跳到上层，等他俩都走到右侧，然后下来输出。这里的打法和鞭子其实是一样的，但是大家要注意，这个木乃伊是有几率走过来撞到你的，因为咱们蹲在这个台阶上并不绝对安全。好了，前3关已经过关了，还打出了一个隐藏的加血道具。这个加血道具如果吃的话，代价有点大呀。你再想跳上去呢，就跳不上去了。第4关，这样摔下来都没事啊，真的不是人类。这让我想起了怪物猎人那些苍蓝星们，无论多高摔下去都没事。好，这里我换成了圣水瓶，这个圣水瓶我要一直用到通关，后3关都指望它了。咱们的这条命就是圣水瓶给的。圣水瓶的优点是消耗非常的低，并且呢，落地之后它是一个持续的伤害。敌方吃到这发圣水瓶之后，就失去了攻击判定。这个地方要打节奏，不要急，咱们又不打速通，等跳蚤男下来一个一个的清。着急的话就很容易犯错。看见这个古龙了，咱们可以冲过去。好，现在这个场景比较重要，咱们可以把副武器升满。2级，前面还一个3级。这里可能游戏内部判定是这个古龙身体的每一节都是一个敌人。好的，科学怪人啊！用圣水瓶可以把它粘住。这里就很好打了。后面的 BOSS 没有太难的，德库拉的第1个状态算是有一点点难度。只要咱们知道打法，合理的利用道具，
这个游戏的难度并不高，但是小的时候觉得这个游戏真的是太硬核了。这种跳蚤男可以离远了把它干掉，不用近身处理，真的是方便很多。第5关的 BOSS 是死神，小时候觉得死神真是太难了，满屏的镰刀根本打不过，而且他的镰刀砍人太疼了，一下4格血。并且小镰刀的指向性非常强，屏幕上还存在多个，很难处理。解决方法就是不给死神出镰刀的机会。我30个心，这圣水瓶应该已经够了。上面有一个红骷髅，这红骷髅真是经典怪啊，打不死的小强啊。这种盔甲敌人真是硬，咱们的圣水瓶如果扔到他脚下，还是比较有效率的。40多发，够死神喝一壶了。实际上6、7发就可以把他干掉。然后这里又有这种远程怪，太讨厌了。我已经没有定时了，我只能冲上来打他。离敌人太近了，好像枪托砸死的。看这个红骷髅，我提前开枪了，因为这里有一个烛台。好，这个地方呢要背板，咱们2发圣水瓶就可以完美解决这里。只要粘住那2个铠甲就没事了。好，打 BOSS 死神，用圣水瓶把它粘住，然后开枪打他。死神万万也没想到啊，自己是被枪毙的。加分的时间好长，现在想加这分有什么用啊？最后一关了，第6关。第6关的流程不长，但是打 BOSS 时间稍微长一点。这里第一个场景需要背下板，上方的蝙蝠呢跳起来开一枪，下方的蝙蝠呢用圣水瓶粘一下。不粘的话，它会到后面吐子弹打你的，比较讨厌啊。但是呢，这个就可以不粘它了，因为前面时间已经够了。好，跳起来打这个一下，快走。这里的心咱们起码要吃10几个吧，才够。在楼梯和烛台中间这个缝隙开了一枪。这个场景很讨厌，咱们走到边缘回头扔一个圣水瓶，走。这里也等于背了个板，可能每个玩家呢玩到这里过关的节奏不大一样。好的，最终 BOSS 战了。
心已经够了。这里离得远也可以打他2下，不像鞭子非要中距离。这就是手枪打这个 BOSS 的好处。但比较近身的情况下呢，最好还是只开1枪。因为你如果跳得早了，它的这3发火的打点也很高，你就很难躲了。他总想撞我呀！看这3发火扔的就高，还剩4下 ，BOSS 还有2形态，但德库拉的2形态实在是水的不行啊，是一个大恶魔的形态了。好，咱们的圣水瓶派上用场了，把它粘住，然后跳起来开枪打头，再粘，再打头，这样它就没了。是德库拉是 BOSS 还是我是 BOSS 啊 ？OK， 打完，那这样通关了，又进行了拆迁。那好吧，这样一款 FC 平台的恶魔城手枪版就给大家录制到这儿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个游戏再见。